你们先翻新书，然后先填空格。调高一点会冷啊？你是因为吹到风对不对？然后把它往我这边吹啊，应该是不会，我还是热的。我觉得有点热。对，往下。我们两个觉得热，我觉得往上，有吹到吗？干嘛要给我钱吗？一直有一种风啊，对吗？调一下风向。还在往回。什么让你今天一次花？那你很冷吗？很冷。所以出门不用带什么。对啦，然后你这边坐久了就觉得。因为那边就吹到风，所以特别冷。从以前到现在就是这样子。我把它用转的，好吧？我在说哪个？笑屁！为什么要笑？我说在这里10月。你不该听懂的。有很好笑吗？多可怜吗？他班上不能抢，但是一抽水。不能看什么？班上会拿开黄腔啊。是啊。这里的。就这每个礼拜都是到分院，然后今天就是一个市长的以前。我上高了，也。我还记得上高一的新愿望是道德，国三的新愿望是道德进化。主导在黑板写，白板写那是。那你们翻到地面，然后填一下空格。哎，伯乐，你这也读南山吗？做教授。他们说隔壁那个叫什么三和国中是最混的国中，对不对？好像是你最把它对啊，像南山中门那个南山中学的旁边有一个叫张和国中，那张和国中好像出来都是然后在这玩抽烟啊，小不是，就是毕业在路上抽烟，好像新北最那个的，我觉得没记错。感觉在跳那个夜店的旗子，上网去看的。今天上网怎么打下去？绝对不会。填一下空格啊，这个等一下我会举例说明哦，这不是特别重要的啊，概念而已。新的书哦，哈。看见了吗？好，地面的空格就是这样子，然后翻译很简单，翻译等下可能会找人来回答，好吧？我看下礼拜能把3G 交啊，试试看。有没办法？啊，有办法。我们2、9、30这个礼拜考试啊，所以前一个礼拜要段考复习了哈。然后再发给你们的段考复习本啊。然后回去做了，这次段考复习本的题目还蛮少的，因为没有什么可以考的嘛，所以题目会像上次少很多，不会像上次那么多了。这一次在这边也比较少啊。也比较少。少一个那，可是4个。完全是从1至5考吧？我们也是从1至5考。那他们有些人从21考。哎，厕所超臭，真的假的？光你是一句就知道了。搞不好刚才有人在那边。我的不要放屁，左边抽。是啊，窗户要开应该就不会臭，开了，应该还是有点臭。是啊。OK 啊，赶快抄，赶快抄，抄完以后想一下哈，向量哦，一直到下学期的一次段考都还是考向量哦。这边教的是平面向量，下学期教的是空间向量，它事实上长得很像，好不好？长得很像。好，等一下拿回来。差2个字而已。差5字，2个字啊，对啊，平面跟空间。下学期的1段很高考，所以你们3段赶快把它克服。好，如果像希文任他们这边都教完了，所以翻译应该都没有问题了，翻译可以自己做，像希文任也可以自己做，不用自己做一点。
那其他人要听哦，因为这对你们来说是一个全新的单元哦。我跟团可以给你拿那个第4册的东西，可以的，因为他学校2册就把3册填好，所以3册考下第1册，第4册的第1章，应该是。早点跟我说。好，看看这边，这个，来看看这边吧。以前国中有讲过，我要描述一个人的位置，你要怎么去描述？比如说黄安婷跟我好了，我会说黄安婷在我的前方5公尺的地方 ，OK 吗？好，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描述一个人的位置的一个描述方式，所以需要一个什么？我就是一个什么？一个参考点 ，OK 吗？那我跟黄安婷的距离，黄安婷的那个什么？那个比如说什么5公尺啊，黄安婷在我的前面5公尺的地方，所以那5公尺就是什么距离 ，OK 吗？所以就要有一个参考点，所以你看哦，变这样子，来，我看这边，这样子写的话就代表 A、B 向量哦，半箭头不是全箭头，这个是射线半箭头而已。那 A 的话就是什么起点，要记起来，就是我。然后 B 的话就是什么黄安婷的位置，这个叫什么点？终点，所以要帮我把这写起来 ，OK 吗 ？A 点代表起点 ，B 点代表终点。那向量包含什么？它包含距离跟方向。比如说，你看 A 点在这边 ，B 点在这边，那我写 A、B 向量的话，那它的方向就是这样子，从 A 出发往 B 这边走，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方向。而且向量除了包含方向以外，它还有包含距离哦。距离就哪一段？就这一段。那这一段有一个写法，就是 A、B 向量取什么绝对值，这个念长度。A、B 向量的长度要记起来。好，所以向量有2个物理量哦，它包含方向跟大小，就是距离 ，OK 吗？然后加绝对值就是代表距离，所以 A、B 向量的长度跟 A、B 线段长会一样。然后这个 A 点是起点 ，B 点是终点 ，OK 吗 ？OK 吗？那现在来了哦，看看这边。如果今天有一个向量，它的起点跟终点都一样，起点跟终点都一样的话，这个叫什么？这个叫领向量 ，OK 吗？好，所以你要帮我记起来，这个叫领向量。当起点跟终点都一样的时候，就领向量。那领向量的话，距离就是0，那这个就领向量 ，OK 吗？那什么叫单位向量？当我用荧光笔画起来，长度为1的向量就叫单位向量。好，当我用荧光笔画起来。对，支援一下，OK 好，对啊，原来是写一下，画一下，OK 好，这个画起来 ，OK 吗？好，所以稍微要记起来。那现在来了哦，我还是举这个例子说明，看看白板这边。你看这边，你看啊、哦，绿色这个是 A、B 向量，黑色这个叫稀疏向量。你会发现 A、B 向量跟稀疏向量，它们方向一样，大小也怎样一样 ，OK 吗？所以它们2个之间的关系就是这个关系，相等的关系 ，OK 吧 ？A、B 向量跟稀疏向量方向一样哦，都是往右上方走，而且大小也一样，所以它们2个是相同的向量 ，OK 吗？那如果现在把它改了。来，我看看这边，如果是这个 ，A、B 向量是往右上方，稀疏向量是往左下方 ，OK 吧？然后2个长度一样，但是方向怎样？相反，那它们之间就会差一个什么号？负号 ，OK 吗？就这样子而已啊、哦。所以来，我们看下范例1。范例1，我同学哦，那你们自己做哦。然后答案有很多个哦。那我先画图。他会做的人就自己做，他这种题目段考绝对不会考，因为太简单了。然后这里是 O， 然后第一条留那个平均好，好吧？
看这边第一小题哦，初学者要听啊，像学过就可以自己做，不用理我，好不好？他说下列哪一个向量跟 A1 向量是相同的？那 A1 向量就是这样子 ，A 点是出发点，B 点是终点，那它的方向是往这边，好，所以跟它一样的有谁 ？HO，来 OK， 没错，还有嘞，猪 G， 没错，还有哦，E 什么 ？EB 向量，还有嘞 ，OF， 那还有嘞 ，GC， 好，所以总共有1、2、3、4、5个跟它一样，真的。然后接下来第二个问那个答案题好了 ，EH 有 EH， 我用绿色的话 ，EH 长这样子哈 ，EH 向量长这样子，来，跟 EH 向量一样的有谁 ？O 猪 ，OK。BO 没错哈，还有嘞 FG 哈，所以就是有3个，抄起来。然后下一个我问那个林宇轩哈，那个跟 AO 向量我用黑色的话哈。AO 向量我用黑色的话，所以跟 AO 向量一样的有谁 ？EF OK， 还有 OC 没错，来还有 HG 就这样子，所以范例1不会考，因为它超简单的 ，OK 吗？然后后面来焦点2一样要先填空格，而且除了填空格以外还要画图哦。开始玩向量的加法跟减法了，然后这边比较奇怪，所以你们要认真听。好，把这个图给涂掉。好，那我们先填空格。不要画。第3点是一个计划，不过我还是写一下，因为毕竟你们是初学者，像高3复习的时候，第3点都不会讲。在空格，我等下再找一个同学回答。有2张图要画哦，一定要画哈。那这个是一个平行四边形，我画的好像有点丑，修一下。减法等一下再说，好吧？
听他们教那种分点公式那边，那下礼拜应该3次应该就可以教完，试试看哦。喜欢咯，我要说咯，还没有，晚点再说。来，来到看这边，向量的加法有2种加法，一个叫三角形法，第一个这个叫三角形法，然后把那个圈起来，这里有写一个什么三角形法，你2个都要会三角形法。那有一个叫什么平行四边形法，它2个差别在哪边？来，看它白板。好，你看我现在有2个向量 ，A、B 向量加 B、C 向量。如果你要玩三角形法的话，这边一定要怎样？一定要头对尾。那我把这里处理一下。有没有 ？A、B 向量的头跟 B、C 向量的尾巴头对尾的时候，就是玩三角形法的时候。那非常简单，注意看这边 ，A、B 向量加 B、C 向量就是红色这一个，这个叫 A、C 向量。这个就是三角形法啊。因为它有一个特色你看A、B 加 B、C 那就砍掉，所以就取头跟尾，就是 A、C 向量 ，OK 吗？这叫三角形法，所以我们来填这个功能。我现在有4个向量 ，A、B 加 B、C 加 C 猪加猪 B， 我直接玩三角形法，那砍掉，就是变什么 ？A、B 向量，抄起来吧。这叫三角形法。那还有一个方法要会这个一定要会虽然这个是从这边去推出来，但还是要会来，那现在你看有2个向量，小 a 向量加小 b 向量，小 a 向量就是 a b 向量，小 b 向量就是 a 猪向量。那这2个向量相加，那你注意我要玩平行四边形法的话，一定要尾对尾。2个差别要做一下区分。你要玩三角形法的话，一定要头对尾。如果是平行四边形法的话，一定要尾对尾。2个差别要记起来。然后你看2个向量相加，就会变成哪一个向量？就这个向量 AC 向量。所以小 a 向量加小 b 向量就会变成 AC 向量，就是取最长的这一条对角线。你会说为什么？你试试看推给你看。AB 加 A 猪，那 A 猪向量跟 BC 向量会一样，所以就变成 AB 加 BC。那 AB 加 BC 我们刚才有学过，那就是 AC 向量 ，OK 吗？所以平行四边形法是从三角形法去推出来的，那这个问题 ，OK 你自己心里一定会好奇还有看白板，长的这个是加法，那短的这个对角线呢，就是什么法？就是减法，要记起来 ，OK 吗？长的这个是向量的加法，那短的这个对角线就是向量的减法。那怎么做？你看箭头如果指向猪的话，就 B 猪向量，那就是什么？那就是 A 猪减什么 ？AB。帮我把这个写起来，补充一下。好，记起来平行四边形法，那个长的这个对角线是加法，短的这个对角线是减法。那如果箭头指向猪的话，那就是 A 猪减 AB。如果箭头指向 B 的话，那就 AB 减 A 猪。我随便选一个，随便写一个。那帮我补充一下吧。因为接下来我们要教减法。OK 吗？记起来这个图要稍微记一下长的这一条是加法，短的这一条是减法，要记一下。因为等一下后面有几个工程在写这个然后至于这个我就不说了这个叫什么率？交换率这个叫什么率？结合率这个就屁话我就不说了自己把它学起来吧。好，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第2大点减法可以自己写写看然后他说小 a 减小 b， 那就是 AB 减 A 猪。来，这个找一个同学来回答AB 减 AC 都错。
那就等于哪一个向量嘛？啊，画一下图了哈，这个是 AB 向量，这个是什么 ？AC 向量来还你哈。AB 向量减 AC 向量是哪一个向量？AB 减 AC， 所以是 CD 还是 BC？ 哦，自己想一下。这个就对了。AB 减 AC。想看哦，是 BC 还是什么？还是 CD 哦？自己想看哦。从这里对嘛？注意看，如果是 B 株向量的话，就是 A 株减 AB， 对吧 ？B 株的话，就箭头指向株的话，就 A 株减 AB。那现在我是 AB 减 AC， 这是 CD 哦，所以是 CD 哦，跟空格连一下是 CD 哦 ，OK 吧？好。那空格连这么长好不好？就填这个。所以要记起来哦 ，AB 减 AC 是 CD 向量哦。那你发现减法有一个好处，出发点都会怎样？都会一样。所以你看哦，我现在举例说明哦，每个人都要会一下，减法真的很重要哦。所以我找一个同学来回答 ，OT 减 OS 向量会等于什么向量 ？ST 还是 TS？ST 哦，要记起来哦，是 ST 向量哦。OK 吗？这个是终点，这个是起点。所以就是 ST 向量，要把它记一下，因为我们下礼拜会证明那个什么重心还是内心怎么会用到这个东西的，所以要记起来了哈。减法有一个好处就是出发点会相同，哦，所以你要记起来。那 OT 减 OS 就 ST 向量 ，AB 减 AC 的话就是什么 CB 向量，要把它记一下。反正下礼拜我再复习一次啊。所以来啊，接下来第3点，找一个同学来玩了啊。向量的拆解会有2种拆解，一个叫加法拆解，一个叫减法拆解。然后加法最简单，然后减法比较难。来吧，抬头看这边，抬头看这边，好啊，当然也是问新手哈，旧手就都不问了哈。那个我帮你答了哈，加法给你哦 ，AB 向量可以拆成 AC 加什么？CB， 所以帮我写一下吧。OK 吧，因为 C 砍掉就变 AB， 那你怎么办 ？AB 向量我用减法拆解，减法拆解的话，出发点一定要相同，所以一定是 C 什么跟 C 什么。那接下来 C 什么减 C 什么？哎 ，CB 减 CA 啊，要记起来，要记起来啊 ，CB 减 CA 啊哈。然后来做题目吧，范例是1颗星，范例6也是1颗星。好，没有了，好，就这样子。然后我们先来做范例4吧。范例4第1小题我教2、3、4给你们自己做，其中有一题超简单的哈，这是一个正6边形。然后教 A、B、C、D、E、F， 然后他给我这正6边形的其中2个向量，一个是 AB 向量，这个是小 a， 这题目说的；另外一个是 BC 向量，这个是小 b。他利用这2个红色的，要去把下面4个向量找出来啊。第一个是 C 株向量，哦，这个好像没画完，请长这样子。然后第2个是什么？第2个是 EF， 哦 ，EF 最简单。然后第3个 FA， 第4个是什么 ？B 株。然后第1小题你们先听我的哦，因为这个有很多种猜法，你只要猜对，那事实上都是对的答案。来，我跟他白板吧。他给我 AB 向量是小 a 向量 ，BC 向量是小 b 向量的话，第1小题要求 C 株向量，那 C 株向量就是这样子。那怎么去猜？随便猜，只要你猜的有道理，都是对的答案。那我提供一个方法 ，C 株向量可以拆成 CO 加 O 株，看看这个问题。C 株向量可以拆成 CO 加 O 株 ，O 砍掉这个 C 株 ，OK 吗？你选这 OK 吗？啊，你先回答我，那 CO 向量跟这2个红色哪一个有关系？这个有关系还是这个有关系 ？CO 向量是蓝色这个，这个跟哪一个？跟哪一个？
跟这个有关系还是跟这个有关系？哎，而且它们两个大小相同，方向怎样？所谓差一个什么啊？负号。所以你注意看哦，西欧向量就是负的小 a 向量，没问题吧？然后你会发现欧珠向量是这个，欧珠向量是不是跟小 b 向量有关系，对不对？而且大小相同，方向也怎样？一样，所以它就是小 b 向量。所以第一题的答案就这样子，看下问题哦。好。然后第二小题最简单，答案题哦 ，EF 跟谁有关系？一看就知道。EF 我用黑色的话，它跟哪一个向量有关系 ？B 嘛，而且差一个什么啊？负号，有地方好，小 b 向量。OK 啊，然后3跟4，麻烦你们自己做。FA 我问那个林俊彦，好吧？那事实上 FA 跟第一小题是有关系，对，差一个什么啊？负号而已啊。注意看哦 ，FA 向量跟西珠向量刚好就差一个负号，所以是这样，你看 FA 向量就是负西珠，所以就把第一小题加一个负号就有答案，所以就是 A 向量减 B 向量。OK 啦，出了不好哦。那你们注意看第4小题了。第4小题我要问那个新同学了，好不好？你也沉默这么久了，应该给点贡献，是吧？B珠向量你会怎么猜？看你怎么算，好。其他人自己随便猜都会对哦，只要你猜的有道理，算出来答案一定都会对哦。那个新同学你怎么猜 B C， 对 ，B7 加什么？西珠哦 ，OK 啊，哈，猜得非常好哦。那 BC 向量就是小 b 向量，西珠向量我们在第1小题已经算出来，就是负 A 向量加 B 向量，所以整理起来就变成什么？负 A 向量加2个 B 向量 ，OK 吗？这个你随便猜，只要猜的有道理都会对 ，OK 啊？好，抄起来吧。然后没问题的话就翻面咯。好，然后接下来有一题是画图题哦。焦点3空的我们就不填了，好不好？我们直接来做焦点8。然后范例9，那个范例9打星星。范例8画图哦，我画2个，然后第3个图给你们自己画。然后等一下范例9我们要分工合作，因为这一题很麻烦。然后范例10 5颗星，会用到三角函数的公式哦。范例11也是5颗星，但这个我不知道要不要讲。好啦，就这几题了哈。然后先看一下范例8吧。第1小题我画，第2小题我也画，但是第3小题你要自己画。那注意哦，要拿尺画哦。然后你看到、它题目一开始给我这个，它给我一个小 a 向量是 AB 向量，然后第2个小 b 向量是 AC 向量，这里是 AC， 我涂的跟它不大一样啊。然后第1小题要画什么？第1小题要画2个小 a 向量加小 b 向量。来，抬头看白板，抬头看白板。第1小题叫我用画图哦，去把两倍的小 a 向量加1倍的小 b 向量找出来。那抬头看白板啊。小 a 向量是这样子，我先要2倍，就是到这边 ，OK 吗？2倍，原理吧。那现在来了、哦，加小 b 向量，那注意哦，现在是头对头还是头对尾？哦，尾对尾说错，这里是尾对尾。所以要玩什么法？平行四边形法，所以就画一个平行四边形。那你们要拿纸画哦。我刚才有讲过王安平哦，加法是长的这一条对角线还是
小的这个对角线长的 ，OK 哦，所以第一题的答案就黑色这一条哈。那你们要拿纸画。那第二小题还是我做哦。然后第三小题要给你们画好，第二小题是这个，我再重画一次啊。第二小题是 a 减2b。好了，然后我们看第二小题哦。那么这个图再重画一次哈，不要跟第一题的图重复打好，因为我觉得看不太懂。来，第二小题要求小 a 向量减2个小 b 向量哦。那我们先把2个小 b 向量先找出来，就这样子。哦，这是2个小 b 向量。然后画平行四边形，然后实际上是可以不用画，另外画一下，它会在一圈哈。哪一条是减法？是这一条是减法，还是这一条是减法？这一条，这一条是什么法？加法，不要忘了哦。这一条是向量的加法，这一条才是减法，这一条对角线是减法 ，OK 吗？好，那现在来了，小 a 减2个小 b 的话，箭头要指向谁？哦，用红色的画。箭头指向上面还是指向下面？小 a 向量减2个小 b 向量，所以箭头要指向谁？指向这边还是指向这边？上面的话，颠倒。小 a 减2个小 b 的话，箭头要指向这个，这个是起点，后面这个是起点，这个是什么？终点。所以箭头要指向这边，要记起来，小 a， 你看，好像前面有一个画，对吧？所以箭头要指向终点，所以就指向这个。那第三小题你们自己画好不好？好，我下去看了。要记起来，箭头指向哪边，你就看前面这里是多少。小 a 减掉2倍的小 b 向量，所以箭头现在要指向 a 向量这一个，要记起来。好，然后你们画第三小题了哈。然后箭头指向哪边要画清楚哦。画完我要过去看哦。不用做，我看不懂，那个是七的，忘记不太清，看起来，然后做第二条，第二条做，画对了，画对了，画对了，对吧？这个要写1/2小 a， 就把箭头指向下面 ，OK， 画对了。画在哪边？你看哦，1/2小 a 减1向量，然后小 a 向量这边取一半就在这边 ，OK 吧？那所以你画的平行四边形画过头，应该是画这一个 ，OK 吗？然后哪一个是减法？这一个还是这一个？这
这个是什么？这个二角边是加法，对，所以这个是减法。那箭头要指向上面还是指向下面 ？OK， 还是1/2小 a 相加减1小 a。哦，所以你看你现在没有搞清楚。这个，所以这个是重点，这个是起点，所以箭头应该指向这边，记起来。像这个你看，A向量减2B向量，这个是终点，这个是起点，所以要指向这边。记起来。OK， 我看大家都好像都画底好了。向下。对，向下。方向是向下，要指向1/2小 a 那边了哈。然后范例9我们要分工合作，然后因为我没有图哦，所以你们要自己看自己的图哦哈。然后我们要分工合作，我会找3个同学来回答，好吧？那做这一题之前，来，题目一开始给我2个条件，你们帮我看一下。他给我小 a 向量是向右几个？帮我看下题目哈。3个啊，注意看这边哦。它一开始给我的基准哦，小 a 向量是向右3格哦，然后小 b 向量是几个？2格，它是右上方2格哦。那他叫我去把下列这几个向量哦，那个 a b 向量、c 珠向量跟 e f 向量用小 a 跟小 b 来表示。那首先你们先看一下 a b 向量哈、a b 向量怎么画？看一下哦，长这样子。那你们要帮我数哦，我这个找一个同学来回答哦。那个谢伯伦，A B 向量，帮我拆解，它可以向右几个？你先回答我这里几个？2个，然后在右上方几个？4个。OK 好，来看哦，你们自己去猜，拿尺自己去画哈。A B 向量可以拆成向右2格，向上4个，OK 吧？所以你看 A B 向量就是几倍的小 a 向量？2/3。然后再加几个小 b，2个小 b 哦 ，OK 啊，所以 A B 就这样子，看得懂吗？小 a 向量是向右3格，那现在这里是2格，所以就2/3倍的小 a， 然后小 b 向量是右上方2格，这里是几个？4格，所以是2个小 b 向量，是吧？要去做拆解了啊、所以那个王安迪，那个西珠交给你了，西珠你来说哈。你要回答我向左还是向右几个，然后再向右上方几个。我看一下西珠长怎样，西珠长这样子，那你帮我猜，先向左几个？你要先向左然后数看7个。7个，来，1、2、3、4、5、6、7，然后在右上方几个？3个。3个 ，OK 啊。那所以西珠向量来几个小 a 向量？小 a 向量是向右3格，那现在是向左7格哦。负7个。哦。3个哦，3个哦。小 a 向量是3个，它们是几倍的关系？对，负7/3。然后注意哦，它是右上方3个哦，它小 b 向量的话是2个，所以是几个？2/3。来，西珠就是这样子，抄起来吧。那 EF 也是这样做 ，EF 我问那个林宇轩哦，其他人自己算。EF 比较这样子哦，比较陡哦。EF 哦，那林宇轩帮我猜哦，它向左几个？4个，1、2、3 ，OK， 然后在右上方几个？8个，1、2、3、4、5、6、7、8 ，OK。所以你看哦 ，EF 向量啊，就等于几倍的小 a 向量？小 a 向量是向右3格，它是负3/4，对。然后几个小 b 向量？4个，OK 啊。你一定要这3个算出来了，不然第2小题做不出来。第2小题会用到这一题的数据哦。对啊，数字很少，那我们现在把它确认一下。对啊，负8/16。
那我们看第二小题哦，等一下这一题会多功课跟你们回去做。你看第二小题，他叫我说，去求那个什么西珠向量会等于 x 倍的 ab 加 y 倍的什么 EF。那我们就把第一小题的数据全部都带进来。第一小题西珠向量是-7/3倍的小 a 加2/3倍的小 b， 然后会等于 x 倍的 ab 向量，ab 向量我擦掉了AB 向量是什么？2/3倍的小 a， 然后加几个小 b， 2个小 b， 然后再加 y 倍的-4/4的小 a 加4小 b， OK 吗？先看看这个问题AB 向量我们在第一小题算出来 ，EF 向量我们在第一小题也算出来，然后把这边全部爆开整理一下。整理成几倍的小 a 加几倍的小 b， 然后比对系数，解联立，答案就出来了。陈一俊这边是多少？这边几 x 加几 y？ OK 啊，没错，这边就这样子哦。那个你这边 b 这边。OK 啊，加4y 然后之后呢，你来列2个式子，然后我就直接给答案。我那个谢伯伦已经算出来了，所以列出来后我就直接给答案。来，那个什么呢？2/x 减4y就等于多少？-7/3。OK 啦，然后2x 加4y 2/3。OK 吗？就比对系数哦。A 向量的系数会等于隔壁这个 A 向量的系数，那 B 向量的系数也是一样 ，OK 吗？然后去解联立，那数据还蛮丑的，所以你要能拿那个希伯伦来说 ，x 等于多少？y 你就会以为自己算错，事实上没有算错，它就会出这么丑。哇，那个什么台南女中段考题出了很丑啊！他沟通真的你回去做，这种题目我不想在白板上面做，要做很久。OK 的话，我觉得段考应该会出范例10种题，所以谢伯伦你们要特别注意。